广播里说的假盲女给诬陷，实际上就是献祭活人。这里这么多尸体，所以这件事情不可能只发生过一次。这个雾气有什么东西在蛊惑村民献祭活人？村民出于恐惧，反而把献祭的对象称为诬陷。如果真的有诬陷，那他…… 一定也是个邪神，还是胖子的B计划安全点。时机已到。 求巫仙，快快显灵！巫仙，巫仙出现了，巫仙来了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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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来者何人？做求何事？我已经献祭了张起灵，我想换回我爹。他在你那修炼已经40年了，我想用张起灵。
还回我爹。